小子们，给我听好了，我是前将军华雄，奉相国之命前来讨伐叛贼。如果你们谁能将曹操狗贼的头颅给我踢上来，我将免你们不死。禀龙主，董卓的前锋将军华雄带着西凉大军说要讨伐曹操，正在关前叫骂。华雄何许人也？怎敢如此放肆？此人不可小视，他是关西人士，号称董卓麾下的第四员猛将。第四？那其他三名都是谁呀？第一是吕布，第二是李傕，第三郭汜，第四员才是这个华雄。列位将军，我等刚刚聚义，西凉军就来挑战。这次是我军和董贼的首战，此战要求必须斩将立功，以壮我盟军的天威。末将请求出战，时合之内定斩下华雄的狗头。这是我的上将军于涉。好，取酒来为于将军壮行。啊，孟德，接着说你的方略吧。好，西凉军。谁敢出战华雄？员工，我有上将军潘凤，手持一柄百斤重的开山斧，有万夫不挡之勇，此人必可斩杀华雄。潘将军何在？末将在。你敢出战吗？有何不敢？我的大斧早就饥渴难耐了。好，如果你把华雄斩于马下，赏金百两，赐良马50匹。领命。取酒来为潘将军壮行。潘将军与华雄征战不到一个回合就被斩于马下。什么？又被斩了？一个小小的华雄都如此棘手，以后碰到吕该怎么办呢？谁敢出战华雄，
赏金千两，赠两马白匹，谁敢出战？大哥，只可惜我的上将颜良文丑未在，如有一人在此，岂容华雄放肆啊！马弓手关羽，请战华雄。什么？你一个小小的弓手，竟敢口出狂言？你以为我们众诸侯没有大将军了吗？插出去！公路兄，息怒。你看，此人既敢于请战，必有勇略，为何不让他试试？是一个小小的弓手出战，岂不是让华雄耻笑吗？公路兄，请看，此人生的卧眉凤目，满面英雄气，华雄又怎么会知道他是个弓手？这个姓曹的说的对，我二哥这个弓手胜过你们所有的将军诸侯。若砍不下华雄的头，那就砍关某的头谢罪。刘关张三兄弟一同生死，如我二弟不生，愿砍我三兄弟的人头。好，刘玄德不愧是皇室宗亲，豪气干云。军校在，拿酒来，我要为这位壮士敬酒壮行。行，不必。小小华雄，何须借酒？主公稍后，关某去去便回。二弟小心。哥哥，放心。是一个人头落地了。马腾将军，你率五千人马策应。诺，这个马弓手如果也死了，那又该谁出战呢？
听令，增设第十九镇讨贼兵马，统兵将军为刘备。刘备领命。